这只母狮刚刚捕猎归来，它着急地呼唤自己的幼崽，但是任它怎么呼唤，一直没有回应。母狮来到它离开幼崽时的地方，还是一无所获。几个小时后，母狮终于找回了幼崽，但令人失望的是，两只幼崽它只找到了一只。这只幸存的小狮子叫米洛，它另一个兄弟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没了。这是由三头雄狮和八头母狮组成的狮群，这次意外会影响整个狮群。对于雄狮来说，原本就不多的两只幼崽现在只剩下一只，照顾多只幼崽和照顾一只幼崽所付出的精力是一样的。一般出现这种情况后，母狮会选择再生一窝小狮子，所以这只幸存的小狮子极有可能会被遗弃。重新回到家时，它的待遇和之前比完全变了样，两岁的哥哥不再温柔地跟他玩耍，交流感情的嬉戏变成了欺凌。随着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就连妈妈也开始慢慢疏远他，他的生活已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三头雄狮可能是不满母狮没有看护好幼崽，又或者是对狮群的未来不抱希望，而今年只有一只幼崽存活是最好的证明，他们居然抛弃了母狮，选择了离开，可能想重新建立一个新的狮群来繁衍他们的后代。这对于失去雄狮保护的母狮们来说是一场灾难，没有雄狮的保护，幼崽将处于危险的境地。这是三头首领其中的一头雄狮，叫朋克，离开后他穿越河水来到另一个狮群的领地，这里是四姐妹狮群的领地，生活着四只年轻的母狮子。去年他们由一个流浪的雄狮统领，生了三只幼崽，但没有一只能熬过两个月，所以后来流浪的雄狮继续流浪去了。一般来说，一只单身的雄狮徘徊在其他狮群的领地是非常危险的行为，因为大部分雄狮都是死于领土争夺战，所以朋克非常谨慎，通过吼叫来试探狮群的反应。假如狮群中有雄性首领，朋克会立刻得到带有威胁性的答复。在朋克的一番吼叫之后，突然窜出来一只漂亮的母狮子，它看起来很友好，四姐妹非常欢迎朋克的到来。在流浪雄狮抛弃他们后，四姐妹早已经准备好开始一个新的家庭，急需要一个强壮的雄狮来繁殖和保护他们。朋克和四姐妹非常处得来，四只母狮开启全面调情的模式，朋克开始了每二十分钟一次，持续四天的激烈活动。作为回报，母狮会捕猎给朋克享用。朋克那边的小日子过得是挺舒服，回到原配母狮这边，他们的情况却是很糟糕，失去了雄狮的保护，还有六个完全没有狩猎能力的年轻狮子，再加上一个只有几个月大的幼崽，他们已经饥饿几天了。本来狮子在旱季时捕杀围在一起喝水的水牛是很简单的，但是没有雄狮的帮助，他们很难捕杀大型猎物。雄狮的体型更大，可以更好地帮助母狮捕杀水牛。饿了几天的母狮很快就没有足够的奶水来喂养幼崽，如果它连续超过五天不吃东西的话，母乳就会枯竭，以奶水为主的幼崽就会被饿死。他们尝试过很多次捕杀水牛，每次都以失败告终，所有成员们都饿极了，他们必须要再尝试一次。在黄昏之时，母狮们分散开来，通过追逐驱赶，他们成功围住了一只落单的水牛，但这并不意味着可以捕杀它。来回试探攻击水牛，狮子们试图找到水牛的弱点，能够一击毙命。在几个小时的努力后，水牛躲进沼泽里，狮子们只能远远地看着它，却毫无办法。一直到第二天早晨时，母狮出去捕猎，一直没有返回，这只小狮子还在原地等着妈妈的归来。母狮出去捕猎一晚上，这种事情太普遍了，这只幸存的小狮子没有其他同龄的兄弟姐妹，没人跟它嬉戏玩耍，它只能孤独地和一根树枝玩。在孤独的同时，它还需要睁大眼睛竖起耳朵保持警惕。与此同时，一只猎豹已经在远处悄悄地盯上了它，没有什么比这更危险了，而小狮子完全没有察觉猎豹的存在。猎豹慢慢地靠近小狮子，它在等待一个好时机。幸运的是，在关键时刻，母狮们回来了，这只小狮子再一次幸运地活了下来。母狮们又一次捕猎失败，于是决定去主动找回抛弃他们的雄狮，他们拖家带口进行一次爸爸去哪了的迁移活动。雄狮首领抛弃母狮群，选择在四姐妹狮群当首领，生活过得逍遥快活。自从雄狮离开后，被抛弃的母狮们连一只水牛都没有抓到，他们已经饿了好几天，就像我们人类一样，有些丈夫抛弃妻儿老小不管不顾，自己却在外面花天酒地。现在又到了雨季，猎物们更不会集中在一起喝水，捕猎更是难上加难，幼崽妈妈的母乳已经接近枯竭，对于几个月大的幼崽来说，没有母乳它很可能会被饿死。母狮们可能实在没有办法了，决定带着整个狮群前往四姐妹的领地找回离开的雄狮。之前这个狮群是由三头雄性狮子和八头母狮组成的强大族群，因为今年本来就只有两只幼崽存活，由于意外只剩下了一只幼崽，或许是三头雄狮对狮群的未来不抱有希望，一气之下全部离开了。雄狮们是穿越这条河离开的，
所以要找回雄狮就必须要从这里经过。虽然河水不深，但这里生活着几十条鳄鱼，这是尼罗河鳄鱼，它们体长接近6米，是世界上最大的鳄鱼之一。这里的鳄鱼连河马都敢捕杀，母狮们需要鼓起很大的勇气过河，选择了一处比较浅的区域，它们必须小心谨慎，观察四周以防鳄鱼过来袭击。很不巧的是，一只鳄鱼已经盯上了它们，而幼崽好像被忘记了，它在岸边害怕地叫了起来，而它的妈妈正在最前方带领狮群慢慢过河，它必须要集中注意力，这个时候根本无暇顾及幼崽。小狮子吓呆了，它从出生到现在从未见过这么多的水。终于在几分钟后，狮群们顺利过河，幼崽大声地嚎叫着，母狮终于想起它来了，它直勾勾地看着对岸。幼崽好像得到了母狮的信号，它开始往妈妈那边走去，但这时刚才发现它们的鳄鱼正在往这游。小狮子走了几步，由于害怕又停下了，似乎想等待妈妈过来接它，但是母狮只是这么看着，并没有任何行动。幼崽决定勇敢地继续往前走，而这个时候鳄鱼已经越来越近了。看见鳄鱼距离幼崽越来越近，母狮的母爱仿佛被唤醒了，慢慢地朝着小狮子走去，吼叫着试图警告鳄鱼。眼看着就要上岸了，小狮子却被河流冲到一旁，鳄鱼潜入水中准备捕猎，还好小狮子距离母狮不远，鳄鱼也过来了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母狮吼叫着抬起爪子吓跑了鳄鱼，小狮子成功上了岸，万幸母子平安，鳄鱼也离开了。由于之前失去了一个幼崽，雄狮又抛弃了他们，母狮已经冷落这个可怜的小家伙好多天了。经过这次惊险刺激的过河事件，可能母狮心中的母爱被重新唤醒了，又或许对这个勇敢的小家伙刮目相看。过河的难题已经解决，但是前方高耸的河岸怎么上去也是个问题，成年的狮子爬上也需要费点力气，他们小心地一个个爬上去，小狮子努力地尝试爬上去，这显然是不可能的。在幼崽妈妈上去后，难道又一次被留在原地了吗？但是他的妈妈这一次没有忘记他，小心地返回河岸，用嘴巴轻轻地叼起小狮子，快速地爬了上去，成功地穿越河水，母狮立马安顿下来给幼崽喂奶，曾经亲密温柔的妈妈又回来了，就连之前欺负他的哥哥也温柔地舔舐他的毛发。他们现在已经到了四姐妹领地的边缘，母狮们并没有贸然进入，而是在边缘区域通过吼叫向雄狮传达信息，大概意思可能是我们来接你了，死鬼还不回家吗？如果雄狮听到的话，应该会回应他们，又或者听见了却不打算给母狮回应。数小时过去了，依旧没有雄狮的回应，难道此次千辛万苦会变成徒劳吗？随之时间的流逝，夜晚降临，转眼到了第二天的早晨，雄狮依旧没有回应，失望的母狮们打算回家了。突然熟悉的声音传来，这是雄狮莫霍克，紧跟其后的是阿克尔。母狮们已经一个多星期没有见到雄狮了，热情地向他们打招呼。最后跟四姐妹相处快活的朋克也回来了，一家人终于团聚。好了，本期视频结束。